妈，你睡醒了没有啊？我问问你呢，不理我。那我去找爸爸哦。爸爸，你睡醒了没有啊？也在睡觉，你真讨厌呢。我还是去找妈妈吧。妈妈，你看看我呀，妈妈，你难道不想我妈妈吗？妈妈，我趴在你的身上哦。妈妈，你都不摸我，我走喽。妈妈再见，嘿嘿，我来看看姨姨们，姨姨们也在睡觉吗？妈妈，我又来喽，我来跟你贴贴。闹钟响了，妈妈，这次真的要起床了，那我也走喽。